被称为娱乐圈吸金网的小猪罗志祥，为完成妈妈心愿，斥资买地盖楼，收容罗妈妈收留的三十几只流浪猫、流浪狗。数日，罗志祥和妈妈一起出席某爱心活动，七岁就遭家庭弃养的罗妈妈，同样有过一段艰苦的流浪岁月。哎，其实我妈妈也算是流浪，她从小时候七岁开始流浪，是，所以她同理心，她懂得去照顾别人，因为她以前也是。自己在七岁左右开始流浪在外面，然后自己捡啊找食物啊，所以他当他看到这些动物更没有办法去拯救自己的时候，他只能靠他自己的力量去救他。工作超忙的罗志祥把照顾流浪动物的责任都交给了罗妈妈，以至于回到家连狗狗和猫都不肯搭理他，让他颇为受伤，只能想方设法的讨动物们的欢心。他有时间的话，他就会去跟那些狗狗啊通通放出来哦，放出来跟他们玩。我还要穿那种动物的装豆豆、那个、让他觉得跟我比较近。被笑称患有异装癖的小猪，时不时喜欢英语装饰人，现在为了讨好小动物又爱上了动物装，看来小猪是要将异装进行到底呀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